位好，我是甜甜。我们今天来关注宾州大学女生喝柠檬汁死亡，连锁餐厅被控未告知配料。有心脏病史的宾州大学21岁女生莎拉凯茨，在不知情状况下饮用连锁餐厅潘纳拉面包含咖啡因的大杯柠檬汁后死亡。家长23号向宾州法院提告，指控柠檬汁当中咖啡因含量竟超过能量饮料红牛与魔爪相加。根据 NBC 取得诉状，凯茨家属指控潘纳拉面包的含咖啡因柠檬汁是危险的能量饮料，店家并未尽到告知消费者饮料含量的责任。诉状指出，没有受到严格管控的饮料没有对于潜在危险后遗症加注警语，就连对于高血压、心跳或脑部功能可能产生致命影响都没有警告。潘纳拉面包并未针对这起诉讼回应媒体采访要求。诉状指出，凯茨5岁便被诊断患有第一型长 QT7 症候群，医师嘱咐要避免能量饮料。凯茨曾为弱势社区民众开课教导心肺复苏，在儿童医院担任研究助理。凯茨生前室友维多利亚·康洛伊说，凯茨2022年9月10号在费城一家潘纳拉面包分店购买含咖啡因的柠檬汁，数小时后出现心搏停止而昏厥，紧急送医仍回天乏术。康洛伊说，凯茨对于自身健康状况非常小心，懂得如何保持安全，若知道柠檬汁含有大量咖啡因肯定不会去碰。诉状指出，凯茨购买的30盎司大杯柠檬汁含有390毫克咖啡因，比潘纳拉面包店里卖的任何一款深焙咖啡咖啡因含量都高，还添加了巴西香可可萃取，同样也是对凯茨心脏造成刺激的成分，柠檬汁含糖量则有将近30茶匙。好的，以上就是今天节目的全部内容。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欢迎订阅佛州华语广播电视台的 YouTube 官方账号。我是甜甜，咱们下期再见。